新城乡长何礼台四号清明节上午九点到北埔公墓以及新城公墓实施清明祭祀。乡公所为了协助乡亲慎终追远、缅怀先人，从3月9号到清明节期间，每个星期六日皆有值班人员以利民众安排时间前往扫墓。且3月9号到4月6号清明节止，新城及北埔公墓均架设棚子，方便民众祭祀。乡公所为了协助乡亲慎终追远、缅怀先人，社民礼仪所在2月26号起，针对新城北埔公墓周边环境整理以及除草作业，以提升乡亲扫墓的便利性。新城北埔两个公墓面积10公顷，在3月18号完成。另外，新城乡公所因乡亲提前祭祖，新城乡的四元楼和北埔的怀恩堂，从3月9号开始到清明节期间，每个星期六日都有值班人员，以便民众安排时间前往扫墓。3月9号起，一直到4月6号清明节为止，新城以及北埔公墓均架设棚子，方便民众祭祀。清明啊，这个可以说是国人非常好的一个典范啊、哦，大家到慎终追远啊、哦，来缅怀自己的祖先啊、哦，大家在今天来扫墓，而且清明连假啊，大家要注意到公墓扫墓时要注意防火啊、哦，希望大家除了把环境整理之后呢，这些杂草的部分啊，希望不要用火来给它烧哦，引起这几天有引起几起的这个火灾，我呼吁我们的乡亲要注意啊、哦，我们相信我们的祖先哈也不乐见有这样火烧这个环境的一些问题哦，希望大家要注意防火，那这个清明时节雨纷纷啊、哦，那我们要缅怀我们的祖先啊，教育我们自己的子女，对祖先呢一定要来意义来尊重啊、哦，我想这样好的一个啊。5月这个4月的这个连假啊，我也希望我们乡亲行车要注意安全，要小心防震。县乡有第一公墓跟第二公墓的这个灵骨塔啊，非常感谢啊、哦、这个祖先的保佑哦，以及地藏王菩萨的保佑。我们所有的灵骨塔北埔公墓啊、哦、跟新城公墓都非常非常的平安啊、哦、无事啊、哦，请我们乡亲大家放心啊，新城乡公所会尽保存啊维护的工作。圣诞贺台表示慎终追远祭祖祖先是我国的优良传统，清明除了祭祀之外，也一并整理墓地周边环境，为了让乡亲扫墓更加的顺利，特别在前一个月持续整理公墓环境，并且进行除草，并加强公墓周边的清洁，整理之后便到让乡亲进出更加的安全。现在乡公所期盼乡亲整洁祭祀环境，让乡亲能够虔诚祭祖。记者蒋永贤报道。